这世界里大家都能使魔法，魔法就混在日常的点点滴滴里，社会地位高低都是由魔法强弱决定的。但有个家伙特立独行，他就是故事的主角马修，每天都在疯狂地强化自己的身体，力求把自己锻炼成最强的存在。可他自己也搞不懂为啥要这么做，其实都是遵着爷爷的吩咐在那儿苦练，然后奖励自己最爱的泡芙。另一边，爷爷和马修隐居在人烟稀少的森林里，爷爷正感叹时间匆匆流逝，门外的响动打断了他的思绪。马修每次回来都会把门弄坏，他总是分不清要推门还是拉门，真是个连脑袋都满是肌肉锻炼过身的猛男啊！虽然马修每次道歉都特别真诚，下次还是会犯同样的错误，真的很抱歉爷爷。马修说了这句话无数次。马修好奇地问爷爷为什么要天天逼他训练，但爷爷不肯透露真相，因为马修天生就没魔法天赋。爷爷只好找个借口说要外出，吩咐马修在家好好看着点，别趁他不在就跑去城里溜达，再次提醒他别再把门弄坏。马修说他现在会修门了，这话又把爷爷气得血压飙高。但今天是妖精泡芙限量发售的日子，爷爷刚走没多久，马修就忘了嘱咐，冲向城里。到了泡芙店，激动想吃泡芙的心情让他又把硬币给掰弯了，吓得老板狼狈不堪。一阵风吹来，马修的帽子飞了，路人看到他都惊呆了，因为马修的脸上居然没有魔法标记。在这个世界，魔法就意味着一切。伊斯顿学院每年都会选出一位神觉者，货色殊荣的将进入贵族行列，还能拿到天文数字的奖学金。马修一边大口吃着泡芙，不小心撞到了一位喝醉的不良警察，泡芙被打飞了，地上一片狼藉，乖乖的要赔偿他那被搞砸的警服。警察还在那儿絮絮叨叨，镇校局长接到报告也赶到了现场，一眼就看出马修就是那个被误会的无辜者。马修自在的继续吃着他的泡芙，这种立功的机会谁会想错过呢？就施了个魔法让两人现出原形。爷孙俩回到家了，爷爷发现马修都溜到城里去了，结果马修被罚加倍训练。马修还是乖孙子，没忘记孝敬爷爷，不但答应加倍训练，还掏出泡芙来。爷爷看了心里挺高兴。马修准备去练功的时候，爷爷却看到窗外有只鸟，然后家里响起巨大的轰隆声，穿过烟雾走出来的是那警察局长，他来是要爷爷把马修交出去的。旁边的松鼠都看傻了，看马修训练，没想到马修这么强壮。马修准备回家享受他的泡芙，路上还哼着泡芙歌。到家想开门的时候，里面传来了局长的声音。局长说，这个国家之所以人人都能用魔法，是因为那些不会魔法的低等血统都被清除了，都是为了社会运转牺牲了那些无辜的人。局长逼问爷爷的时候，爷爷就是不交出马修，爷爷把他当家人，虽然不是亲孙子。那时他在路边捡到马修，他懂得为啥马修会被父母遗弃，因为他在马修身上看到了年轻时的自己。小时候的爷爷虽然是贵族出身，但魔力弱，悟性也不好，从小就没得到家里人的疼爱，在社会上也是到处被人欺负。爷爷觉得这一切都太熟悉了，所以他对马修产生了同情。虽然他们没血缘关系，但爷爷决心保护马修。正当局长要动手的时候，一拳突然飞来打断了他，把一名警察给打飞了，又把那不良警察的制服给撕了。局长自信满满说3秒内能收拾马修，听说他的招数能把龙都打退。马修轻轻一弹，魔法就被挡开了。局长简直不敢相信这一切，但为了保护自己的声誉，决定用上更猛的力量。马修不只是弹开，还当球耍，一边借着爷爷的魔法支持。局长以为马修会施法，谁知道他又是猛地一甩魔杖，没加魔力就攻击，直接把防御法咒给击破，魔杖还撕下在墙上。局长头一次看人这么用魔杖，爷爷看了也是一脸惊讶，没想到马修的体能练成这样。没到了，局长想跟他交易，说去魔法学院成为认可的神奇使者，被社会认可权利和钱。局长就不追究了，不答应的话就得面对国家追杀，是要迷茫一辈子还是拼一把翻身？局长让马修自己选。经过一番思考，马修接受了条件。就这样局长安排下，马修顺利进了魔法学院，在那儿立下誓言，要跟爷爷过安稳生活。魔法学院一到，首要的是入学考试，周围都是魔法天才，主考官也在观察着，发现一名学生不太对劲。魔法考试快开始了，怎么还有人在练肌肉？不止练肌肉，还一边深蹲一边看健身书。爷爷为了不让主考官看出来，给马修脸上画了假魔印，然后考试正式开了。主考官是今年新晋排名第7的，桌椅一召唤出来了。考生们震惊地看着，答题纸上字跳来跳去，这是主考官的魔法，通过考试得破这法术。爷爷和局长在暗处担心，马修得用物理方式破解了。文字在说我当时怕极了，没想到马修竟用威胁的手段，就这样轻松过了考试。接着是漂浮测试环节，让大石头悬空，他只用了指头。马修用出人意料的体力通过了所有考验，这让主考官吃了一惊。为了难倒这样的学生，他召唤了个迷宫，迷宫里布满机关，规定半小时内到终点才算过关。马修准备一路狂奔过迷宫，这时一个叫雷蒙的女孩想和他一起闯，他认为两人合作会更有效率。可雷蒙其实特别容易出错，他几乎就是个活生生的陷阱触发器。马修本想丢下这个猪队友，还没等他动作，雷蒙就用魔法捆住了他。他说有很多理由不能让他先到。马修觉得这点小把戏，一转眼就挣脱了，继续前行。雷蒙刚想追，还没跑2步，就被个人面狮兽拦下，还得回答他提的怪问题：早上4腿，中午2腿，晚上3腿，这是什么生物啊？雷蒙险些就要被惩罚了。马修立马冲过去救他，雷蒙瞬间对马修芳心暗许。考试时间快到了，主考官看马修还在迷宫里，乐开了花，但突然一阵骚动打
打破了他的得意。原来马修破墙而出，那堵能反弹魔法的后墙对马修根本没用，这让其他考生都觉得不公，怎么能这样作弊过关？他们希望马修快滚回去。马修陷入了困境，这时雷蒙站出来了，他说是考官让他拖住马修，只要做到就能通过。为了家里的穷困，他必须要过关。考官听了也不装了，说自己想淘汰谁就淘汰谁。正当他要发动大魔法时，马修一把折断了他的魔杖。爷爷和局长都很淡定，开始同情考官了。这时校长忍不住出来干预，说最后的考试他来主持，让考官一会儿去他办公室报道。然后校长把马修送到面试场，提出在强大魔力面前，他能不能像刚才那样救人，测试马修的决心。校长直接呼唤出了恶魔，恶魔能把最重要的人的灵魂转入人偶里，人偶被钉子刺中，爷爷就危险。马修试图摧毁钉子，可是自己反受伤害。钉子快扎到人偶的时候，马修用手抓住了钉子，他觉得校长维持不了多久这个大人偶，打算跟他耗下去。校长见马修这股决心，收回人偶并向他道歉。马修淡淡的说没事，但提到刚才的问题，如果校长是敌人，他会如何面对这股力量？马修暗示要是校长成敌人就直接揍他。马修终于顺利进了大学。上课第一天，老师教解所述，马修一看就会了，旁边学生都惊呆了，心里想千万别惹上他。两人准备回宿舍，发现房门不翼而飞，室友竟然是马修，两人得互相扶持，学校的传统如此。马修问怎样成神觉者，杨安说的考试课堂都优秀，学生会根据成绩的金银铜硬币，但硬币再多，成绩不行还是得退学。马修决心成为神觉者，他的魔法学校生活开始了。今天学习骑扫帚，马修没魔力，扫帚不管他怎么叫都不理，有学生嘲笑他是劣等生。马修展示了他的大力，接下来是飞扫帚速度测试，不服输的学生挑战马修比速度，输了就得在学校听书家的，得听人家使唤。老师也发现了马修，他是昨天强硬开锁的那个。比赛刚开始，现场观众全都惊呆了，马修动作快得像切开一样，马修瞬间刷新了记录，圣人都看呆了。约有劝恩觉得有蹊跷，原来比赛刚开始马修就把扫帚扔出去了，然后空中一跳坐上扫帚，看起来他像是飞起来似的。那些学生一时难以接受，觉得马修比赛作弊。马修看他那副食洛样，觉得赌注就不计较了。突然那学生嘴被魔法封了，是洛伊德这学生想和马修做朋友，因为觉得比赛有趣，但是马修把他名字念错，洛伊德因此不高兴。他正准备动手，老师恰好来了，洛伊德的罢手了，叫马修下课后见个面。走后那跟班成了出气筒，原来是他让跟班去挑衅马修，没想到会这样。劝恩告诉马修，洛伊德是魔法局官员的儿子，魔法局是这世界的大佬，对抗他们会有麻烦。洛伊德和教务主任关系特殊，他们生气了就会倒霉，大家都听他们的。马修没去约会，而是去做泡芙了，想让爷爷尝尝。第二天他发现自己的课本被撕了，洛伊德忽然出现，问他为啥没去约会。马修才想起来，但他还是淡定道歉，说自己去做泡芙了。洛伊德想控制马修，说可以帮马修说好话，只要听话就行。马修二话不说就答应了，结果他反而成了对方的小跟班，不论是扛杂活还是擦鞋，他的要求马修都答应。可第二天课本又被撕了，马修就想找芬恩借书，可芬恩还是下意识拒绝。马修倒是没放在心上，还给芬恩带了昨天做的泡芙。为了感谢芬恩借扫帚，芬恩想都没想到这事，马修还说能和他做朋友真好。下课后给洛伊德倒了水，没想到洛伊德直接把水泼地上，还让马修把地上的水擦干。马修明显不爽，但还是弯腰擦地。马修突然发现有本感恩的书，马修的书是方恩斯的，方恩是被洛伊德逼的，洛伊德又让他去烧马修衣服，但劝恩这次勇敢说不，这下洛伊德火大了。马修正要还书给劝恩时，看到了满身伤的朋友，芬恩含泪说对不起，毛恩也含泪道歉。马修一直当我是好朋友，自己却干了这种事。洛伊德依旧若无其事，说等下要和教导主任吃饭，就把劝恩这破布丢这吧。马修看朋友受伤忍不了，来道歉的不是你。教务主任正好来了，什么情况他都看清了，还想把这当暴力事件处理。教务主任还调侃马修，身份不同待遇也不同，你们这些没权利的懂不懂？没等他说完，马修就动手。虽然打老师是大事，马修想既然打了一个，第二个也无所谓了。然后他挖了个坑，把教务主任埋进去当种子。教务主任威胁随时退学，马修根本不在乎，说我也能随时处理你，就像你能退我学一样。马修很快就被带到校长室了。魔法局那边因为这事而闹得沸沸扬扬，他们硬是要学校把马修开除了。毕竟说到底，魔法局的话就是国家的顶头法令嘛，里面核心大佬神觉者做他们说了算。马修是闯了大祸没错，但是在校长的眼里看来，好心人都吃了亏，这种烂摊子的世界真不应该有。权力啊力量啊都围着那些自私鬼转，要是想翻天覆地改变这肮脏的世界，校长才会亲自下场教书。他觉得神觉者的是像马修这么心善的人才行。接着校长就开始讲怎么才能成为神觉者，想当神觉者得先在学校里拿到头名，得通过一大堆课程赚到金银铜币，按照往年的规矩的攒够一定数目。校长他说会想办法让魔法局那边消消气。马修听到这头都大了，信息量太惊人了。总之呢，只要你能成为第一就成。学校倒是没惩罚马修，反倒成了反洛伊德的大英雄，还赢得了其他学生的崇拜。这不去年最佳球员汤姆，他非拉着马修一起参加杜埃罗，那可是骑着扫帚看球的比赛，可汤姆压根没理马修的拒绝，直接就把人家拉去球场上了。马修那是懵懵懂懂地上了场，结果比赛时因为飞不起来被骂惨了。不是说好好比赛就给我滚蛋，比赛规则挺简单的，就是骑扫帚争
分球，然后把球扔进圆框里得分。观众那边喊骂声此起彼伏。汤姆以为马修飞不起来是压力大了，就拼命给他加油鼓劲儿。马修心想这哥们儿肯定是嗑药了，这时候我们已经落后一大截了。汤姆还被对方的绿毛给故意弄伤了，结果摔得骨头断了。我们的分差越拉越大了，又少了2个人打，对面的绿毛都觉得自己稳赢了。谁想到马修一下子展现了超神的弹跳，直接跳进了比赛的天上，现场的人都傻眼了。马修那脚劲儿跟直升机螺旋桨似的，可是分差还有49分呢。马修一眨眼间，马修就在球飞出的时候，用手指力道让球高速旋转，把球扔出去，像放风筝一样来回的分，连历史记录都被他刷新了。这场比赛就这么赢了，所以他拿到了1枚银币。比赛中那炫酷的表现引来了不少强敌的注意，比如这位长得帅的兰斯决定找马修的茬，还是大学考试的状元呢。第二天，兰斯直接闯他教室，用魔法道具将雀恩他们困瓶子里，想要救他们，那就得去猫头鹰小屋边上的树林。马修按要求到了约定地点，兰斯掏出2枚银币，跟马修打个赌，赢了就能把银币收为己有。汤姆看到兰斯脸上的魔法印记吓一跳，因为他有那稀罕的双重魔法印记，这世上大多数人只有1个，都叫做1元魔导士，几个别人才有2个以上，这些天才就叫2宗魔导士。兰斯为了让比赛好打点，用重力魔法把周围树木夷为平地。马修不废话，直接开打，握紧拳头开战了。兰斯也不是好惹的，马修被重力魔法压在土里，兰斯还挑衅的说话，示意马修这样的困境就该一直趴地上。谁知马修把树根拔起，重力魔法被他打断，兰斯赶紧反击，马修回魔法回攻，拳头速度比之前快多了。在这块如闪电的拳风中，兰斯的项链飞出去了，马修捡起来一看，没想到这货是萝莉控，打算报警处理这变态。兰斯强烈反驳，他说自己是妹控。马修把项链还给兰斯，但也趁机问了马修个问题：世界上最珍贵的是啥？马修说泡芙、爱情、生命。兰斯说全都不对，是他的妹妹啊。兰斯站在悬崖边，打算把瓶子扔下去，用重力魔法让他加速下落。马修想去接时，兰斯计划趁机攻击。兰斯想要那硬币成为神觉者，为了目标不择手段，这都是为了救他妹妹。兰斯妹妹得了一种奇病，她的魔力会慢慢减弱，直到消失，到时候国家会处理掉她，父母也帮不上忙，只能交给国家。设下这个规矩的就是魔法局，兰斯才这么急着要成神觉者，想要改变国家救妹妹。为了打败马修赢得银币，兰斯真的把瓶子扔下去了。马修已经脱鞋准备好了，他摆出一副要跑的样子，全身肌肉紧绷起来，下秒就像火箭一样飞出去。马修很快就抢回了瓶子，发现瓶里其实是空的，这说明兰斯本质上是个好人。马修迅速拿回了朋友们的魔法瓶，表示比赛到此为止不打了，这让兰斯很迷惑，明天继续他就能赢了。马修为何要停止比赛呢？兰斯突然在马修身上看到了妹妹的影子，看到了纯真善良的模样，这让他对马修改观了。虽然胜负没分出来，但兰斯还是给了马修1枚银币。这次高手间的较量也点燃了马修的斗志，如果认真来一场，不知道会怎样，故事还会怎样展开呢？在伊斯顿魔法学院，学生会根据素质分宿舍，偶尔加宿舍象征智慧勤奋，亚德拉宿舍代表勇气信念，雷安宿舍代表才能自尊。各宿舍之间竞争很激烈，大家都争着赢取硬币。马修和雀恩现在亚德拉宿舍，范畴忘记做作业了，魔药学作业没交上，肯定会扣分，甚至被踢出学校。两人正不知所措呢，就在他们束手无策时，兰斯一作为优等生悠然走了进来，顺手还挤兑了马修和芬恩一番。马修不爽了，直接回怼。兰斯不想让宿舍名声受损，决定伸手帮马修他们一把。这回的魔药学作业其实挺简单，只要让曼陀罗草安静下来，把它变成万能魔药原料，就大功告成了。在兰斯的示范下，马修和芬恩也开始动手了。结果马修的曼陀罗草越搞越猛，总之最后还是把曼陀罗草压制住了。现在得开始调制药水了。兰斯示范一遍之后，马修跟着样学样就开始操作，转眼间曼陀罗草就变成了泡芙。兰斯看了吓一跳，明明刚才看着马修是认真做的，可是怎么尝试结果都是泡芙。第二天时间一到，今天的歌得在户外进行，突然一位红发宿舍的来打招呼，他叫巴雷特，也是新生。巴雷特说个不停的时候，雷蒙全身欢喜地跑向马修，这下巴雷特不乐意了。巴雷特嫉妒别人身边有女伴，自己却是个孤家寡人，男女比例明明均衡，为啥就没女生看上自己呢？巴雷特觉得帅哥都得下地狱，为了实现这一愿望，他打算加入大魔法局，把全世界的帅哥都干掉。他们正闹哄哄的时候，老师出现了，开始讲解今天的课程内容。这片森林里的森氏大多是同级的，当然也有一小撮达到营级的。识别方法超简单，额头上的石头是4角形的，就是营级。然后马修他们准备进大森林，却被一个白发挡住了。马修还没反应过来，对方就直接用魔法攻击了。原来白发是个2年级学长，出了名的不学无术，甚至伤过不少老师和同学。但学校考虑到他的魔法实力，只是留级了他，没有开除。白毛选完人就进森林了。兰斯原打算和马修一起干，回头一看马修人影都没了。巴雷特急得直呼森氏出现，一边走边突然被吓了一大跳。森林里忽传出妹子尖叫，巴雷特一听立马反应，利用火魔法英雄救美去了，把那些骚扰女生的男人烤熟。妹子对巴雷特感激涕零，妹子直接
牵牵手而已了。巴雷特这个处男直接懵了，暖流触感来袭，快乐的飘飘欲仙。巴雷特不知道咋控制自己了，原来妹子施的是魅惑魔法，巴雷特彻底上钩了。妹子接下来想勾引马修，马修在房里却纹丝不动，妹子看呆了，通常没人抗得住他的魔法。妹子决定加码，马修还是没反应。妹子要让这帮男人都服软，他决定使出苦肉计。他说自己被白毛欺负惨了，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巴雷特听了直接冲脑，立马说要去揍白毛，不料白毛偷偷魔法偷袭，巴雷特决定面对面干一架。他使出自己最拿手的火魔法，烟雾一消散，白毛毫发无伤，白毛反而对巴雷特发起攻击，魔力悬殊，巴雷特吃亏。白毛和巴雷特打个赌，巴雷特挺过5次攻击，白毛就放过妹子，要按规矩赌上1银币。巴雷特以为只挨5下就行，没想到马修也被算上了。巴雷特想在妹子面前装逼，决定把马修的也一起挨，这下得挨10下了。看巴雷特还站着，白毛决定来个猛的，巴雷特走几步就趔趄了，盼望马修快带妹子跑。妹子竟是白毛的同伙，他们打算把2人耍得团团转，就是想玩弄他们这俩傻逼。白毛给巴雷特来了个猛烈的讽刺，马修忍不了，直接一个炮没口炮轰他，说这回轮到自己接势波攻击。兰斯那边正给朋友们科普魔法师类型，有那种精通学问和辅助的白魔导士，还有专打战斗的红魔导士。2年级的白毛实力也挺厉害，毕竟人家是双印记的2宗魔导士，1年级时就拿了2个金币。白毛开始放连环魔法攻击，对马说就跟被蚊子咬似的，马说一手就挡掉了白毛的攻势，紧接着又来了个3头肌魔法，白毛不服来了个再攻，马修马上回了个上勾拳。马修突然转身坐下，说自己要连续出10招，白毛还能攻击8次。马修走到白毛面前时，没法战斗的白毛吓坏了，情况危急的想办法，不然就玩完。森林里忽然动静起来，白毛本想躲开马修的魔掌，结果巨大森翅被秒了，白毛心里那点希望也没了。幸亏马修觉得他挺可怜，决定放他一马。旁边妹子看白毛输得惨，赶紧装出可怜样，她说都是白毛让座的，自己不敢反抗白毛。其实娘子腔就是想骗男人。马修轻轻环抱她腰，吃了众人终于会合。马修从白毛那得到银币1枚，加上巨大森翅掉落的2枚，还有之前的银币共5枚，加一块换个金币。对马修找白毛麻烦的是，兰斯说以后得小心点，最近雷安宿舍的学生好像盯上别宿舍的金币，白毛可能是被人算计。雷安宿舍的都是贵族，对血统地位特别在意，肯定有人不想马修进大魔法局。雷安宿舍核心人物七魔牙，个个都是顶尖高手。马修不在乎这些角色，不过觉得他们挺中二的。众人聊着分宿舍睡得正熟的时候，当时得小心不碰独角兽的脚，他会按大家思想分宿舍。可马修想事儿特别古怪，兰斯希望马修能和他在学校里一块，方便看着雷安宿舍的七魔牙。兰斯想问题总是顺其自然。第2天马修又迷糊了，走丢了的他停在一扇门前，不确定是不是拉在里头。同时七魔牙的阿耶尔正在教训白毛，还把他变成了玩偶。就在这时，马修一不小心撞坏了门，冲进去。那天马修闯进了雷安宿舍，那里是七魔牙的总部，他不小心把大门搞坏了。阿贝尔头目却没当场发火，他要马修掏金币来赔礼，马修立马就拒绝了。阿贝尔就用玩偶开始攻击，不过马修轻松应对这小事，只见他双脚力量大得惊人，很快就把玩偶摆平了。原来玩偶是白毛，马修稍微放松了一下，玩偶突然抓紧他的手，趁机把金币从他身上抢走，一弹指，金币就到了阿耶尔手里，然后马修被人道压上。马修气到准备反击，结果刚走2步就踩到什么东西，地上居然躺着个真人。马修觉得做个好人，把白毛送医护士。走之前，马修还对阿贝尔狠狠地说了几句。马修带着白毛一走，阿贝尔看了看手里的金币，结果发现是个纽扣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呢？刚才不是抢了马修的金币吗？七魔牙里的粉毛都看傻了。马修正玩偶掏金币的时候，用牙一咬，纽扣就下来了，然后用那能吐核桃的嘴把纽扣往金币那儿一捅，让他俩在空中碰了一下，再用吸星大法把金币吸回去。粉毛看得目瞪口呆，马修明显不是普通人。另一边，白毛在医护室醒了过来，马修变成人偶后的事全忘光了。旁边突然传来怪声，原来是马修在练腹肌。白毛对马修的好意一头雾水，敌人变朋友，白毛想不通。马修说看到别人困难要伸手。马修回宿舍后被雷蒙带到魔法天秤呢，资料上显示雷蒙宿舍已经搜了不少金币，这些都是抢来的。这么下去的话，今年神觉者可能会是雷蒙。为了不让他们得逞，威人打算把七魔牙全干掉。第2天，因为马修之前闯的祸，校长决定得罚马修一下，让他去打扫猫头鹰小屋。不过七魔牙里有人已经在动手了，马修怎么突然就掉水池里了？兰斯被巨剑突袭了，来人是6魔牙和七魔牙。光头6魔牙掏出金币来赌，2人没同意也要比试。光头拉马修下水，变成鲨鱼攻击，说没人能逃出他领域。废话还没说完，马修居然没了，谁料他在水里穿梭自如，而且鲨鱼教会他游泳。马修游得飞快，鲨鱼拿出真功夫，进化成深海狂鲨，还是被马修打败。兰斯跟七魔牙打起来，兰斯拿起魔法杖，周围全是猫头鹰。兰斯意外妹妹爱动物，
兰斯不想伤害猫头鹰，没使出重力魔法，硬吃下2巨剑。兰斯显得有点废，奇摩牙还嘲笑他，又打出巨剑。兰斯用魔法挡下，兰斯使铲子划开饲料袋，猫头鹰聚起来吃。兰斯一气呵成解决奇摩牙。马修和兰斯刚打败敌人，一个戴面具的男人突然出现在他们背后。兰斯赶紧挥了挥魔法棒，但发现一点用都没有。马修蹲下后迅速弹射起来，将面具男出了一拳，但被轻松躲开。面具男没再攻击，用魔法瓶带着第7和第6魔牙离开了。面具男走后才发现面具碎了。马修的拳风已经足够强了。马修意识到那家伙跟他是同类。马修像平常一样开始做报复。兰斯和他讨论着接下来的计划。学院为了刺激学生竞争，没透露宿舍位置，他们得弄清奇摩牙的所有据点。雷蒙急匆匆地来找他们。汤姆学长居然住院了。他们赶到保健室，发现学长坐在病床上，面色焦急。细问之下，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原来汤姆做了个怪梦，梦里他被困在黑暗空间，尽管喊不出声，但意识异常清晰。醒来后感觉不到魔力，而且用不了魔法。不止汤姆一个人这样，病房里的人都有同样症状。正在这危急时刻，校长却不在学校，被魔法局叫走了。雷蒙也觉得不安，给马修一个护身符，让他当做雷蒙的守护。深夜宿舍熄灯后，为调查这些奇怪事件，他们偷偷外出。虽然感觉是奇摩牙在捣鬼，但得找到确凿的证据。雷蒙突然像被催眠一样出现，他的动作像人偶一样诡异，还把头转了个度。深夜遇到没眼珠的小姑娘，正常人肯定吓坏了，但巴雷特这变态却流鼻血。他们想弄清楚到底发生了什么，就跟着被操控的雷蒙。但他们刚转过弯，雷蒙又一下子不见了，陷入了死胡同。周围还有树木哈巴作响，这声音把巴雷特和劝恩吓得直哭。不过兰斯发现是魔法隐身的把戏，就用魔法棒轻松破了隐身魔法。地上突然出现了个画着咒语的门，想开这门得用特殊魔法，但巴雷特等不及了，直接对着门放了个火球术，结果门还是纹丝不动，大家都挺头疼的。马修提着一副盔甲走到门前，用盔甲做杠杆，剑插进门缝中，一踩剑柄，门就被他一力顶飞了。这剑的质地真是没得说。他们穿过门来到地下，前面有个竞技场，敌人挡住了去路。兰斯正要动手，巴雷特拦住了。原来巴雷特嫉妒心作祟，对方是个红毛帅哥，不光长得帅，还有粉丝团。帅哥还调侃他们，校长被魔法局的人叫走了，说是有6个丑陋的犯人跑了，是从赫卡利斯监狱逃的，帮他们的是个纯粹的根源。巴雷特在那儿对帅哥怒吼，用火焰术直接攻击。帅哥用藤蔓挡住了火焰，然后问巴雷特认不认识以前的白毛。巴雷特想起那次挨揍的事，帅哥还嘲笑白毛的实力，明明白毛有2个魔法印记，却浪费了天生的能力。巴雷特说自己比白毛强，巴雷特又放了火魔法，在帅哥周围布了魔法阵。眼见到这一幕，帅哥有点好奇，这种陷阱太简单了，不会有人上当。帅哥用藤蔓绑住了巴雷特，藤蔓的尖刺让他伤痕累累。看着巴雷特没反抗力了，帅哥说他的陷阱没意义，接着拉着巴雷特往陷阱冲，想让巴雷特在自家陷阱里完蛋。快到陷阱的时候，巴雷特突然表情一变，控制地面的魔法引爆，成功挣脱了藤蔓的束缚。原来巴雷特之前布的陷阱根本不用踩上去才能启动，仅仅是个定时魔法而已。话音刚落，炸弹全都引爆了，他们就这样赢得了对决。烟消云散后，帅哥虽败犹荣，也要帅气的保持姿势。仆人们准备继续出发，可雷蒙玉发现地面开始坍塌，他们被迫分开了。每个人面前都有不同的敌人。兰斯对上的是第3魔牙，对方身上也有2个印记。巴雷特和芬恩遇到的是第4和第5魔牙。马修则面对着那个逃跑的面具男，他叫阿底斯，第2魔牙。阿底斯看出马修没魔力，秘密曝光，马修有点慌。马修急忙想要否认，面具男说他自己也不用魔法。马修这下不怕了，准备开打。为了救出受控的雷蒙，马修他们要战7魔牙，战斗一触即发。兰斯在准备对付第3魔牙，先用胜利魔法开战，敌人一触地面就变成泥潭消失。兰斯还没缓过神来，第3魔牙又从后面出现，还用泥浆制造分身，纷纷攻击人海战术。兰斯靠重力魔法勉强抵抗，可泥浆毕竟是分身，打不到本体，就处于下风。兰斯决定扩大攻势，敌人又一次出现在后面，还用魔法把兰斯脚绑住，力求正面袭来。兰斯只能硬抗。第3魔牙对重力魔法印象深刻，觉得兰斯出自名门，在亚德拉苏会是浪费，应该是他们7魔牙的一员。明显环境造就人，在糟糕环境里，即使天才也会被埋没。兰斯听了很不爽，他觉得自己信念坚如磐石，环境可左右不了他。兰斯立马用重力魔法往左使，可对方立刻在镜面上造出能吸震的泥空间，这招能吸收冲击，还能藏在地下防守。重力魔法得有食物才伤得了人，但兰斯的攻势没那么简单，他用重力魔法控制着碎石，这招让第3魔牙措手不及，对方不得不出来对抗了，局势对他不利。第3魔牙急忙喝下魔力药剂，那药剂是吸血生魔力得来的，他用高级魔法召唤泥恶魔。魔法分很多等级，记住魔法到过用魔法，还有条件魔法，高级魔法的要综合魔法使才行，还得有天分和努力。第3魔牙能达到这水平，他是要证明自己有价值，他把曾说不会魔法就是废物。第3魔牙还嘲
嘲笑兰斯他们，像他们这种高级魔法，那些差生永远摸不着。兰斯觉得他太无知了，谁是差生不是他说了算。乌拉斯欧尔三阶，灵恶魔动弹不得了，按漫画套路，兰斯就得意洋洋地解释规则，每根柱子都是引力中心，整个区域都受重力影响，灵恶魔一下子就炸成碎片。第三魔牙输了，开始担忧自己未来，从小被教育要变得有价值，不顶尖就进不了魔法局，在他爸眼里就一钱不值。兰斯把掉的书捡起来还给他，谈谈自己对价值的看法，似乎才能地位就等于价值，但兰斯觉得价值定义更广，他不敢说第三魔牙有没有价值，至少很赞同他的努力。兰斯这番话让第三魔牙心软了，同时马修也在和人打得火热，脱了校服一脚踢上去。阿比斯这次没躲开，就用手里的剑挡住了。看着对手强悍的实力，马修眼神严肃盯紧目标，可眨眼间，对方突然出现在后面，马修还没来得及反应，手臂就被对方的剑划了一下。阿比斯挑衅马修，光凭蛮力是赢不了的，背后突然多出来一堆箭头。阿比斯用这力量，明摆着是劝马修早点服输，不然他就得用杀手锏了。马修当然是拒绝的，这让阿比斯挺不爽，也看不惯马修想过平静生活的想法，明明跟他一样被这世界排斥，还抱着这种天真的梦想。阿比斯掏出个吸魔力的魔法道具，再过30分钟雷蒙的魔力就会被抽干，身边又多出来许多加速箭头。在这个领域下，阿比斯能不停伤害马修，迎着快的不可思议的攻击，马修露出一丝破绽，阿比斯一剑刺向他的肚子，下一秒阿比斯脸色一变，谁知剑竟然卡在腹肌里，阿比斯反被马修给偷锤了，他的面具也裂成2半，看到他特别的眼睛，马修疑惑地问这是充血了吗？阿比斯开始解释，这双眼睛叫做不幸之眼，能让人暂时失去魔法能力，因为这种逆天的能力，别人都当他是怪物。听完男主倒是抱歉的威胁，因为这双眼睛对他没用。阿比斯听后只说了巨博关系，继续讲他的不幸经历。这双眼睛是魔法师的克星，周围人都恨他，连父母看他的眼神都一样，被爷爷保护的马修怎会懂？阿比斯用上2阶矢量加速，把自己和马修混在领域里。马修忽然注意到身上有个向下的箭头，想出手迎击的瞬间，阿比斯一闪身就到他面前了，动作快得像刀片一样扫过几下。在这个领域里面，马修动作慢得跟蜗牛一样，自己丢的速度都加到阿比斯身上去了。马修感觉这下糟了，就剩那么点速度往地上一锤，把地板砸成2块挡一挡，陈超一个假动作把他剑打飞，阿比斯被打得不轻，马修身上箭头也没了，既然慢动作没了，马修就上去拳打脚踢。这时候阿比斯拿断剑想反杀，结果被马修一把截住了。马修又是一套肌肉秀，阿比斯挨打到手软。阿比斯从小就没被好好爱过，家里人为了藏着他，把他关地下室没见过天日，有次父母还想弄死他，阿比斯心里很是难受，现在想想还有点理解，父母压力也大得很。就在他绝望的时候，工友大佬伸出了援手，现在又成了失败者，觉得自己又没用了。马修听后心里有话，虽然不能完全理解，但还是想跟阿比斯做朋友。阿比斯听了挺感动，还劝马修别往前冲了，因为首领比他们想的还厉害。马修当然又是拒绝，对阿比斯态度不变，没有魔法的自己还不是被爷爷养大的。为了救伙伴，马修和其魔牙开战了。现在巴雷特和劝恩要开打，第4魔牙觉得他俩不够看，自己先撤了，留给第5魔牙。粉毛这个暗恋魔法使还没打就在那问人家可爱不，这行为虽然有点矫情，但巴雷特都快顶不住了。粉毛情绪变化快得很，准备把这帮直男给干掉。螺旋风暴碰上火焰魔法了，他俩的大招硬碰硬。巴雷特知道自己的魔力不如2宗魔法使，魔力这东西他比我强多了。粉毛又来了装傲娇的一出，又问别人到底爱不爱他这种可爱的。巴雷特虽然没谈过恋爱，但对雷蒙小妹还是死心塌地，又一次拒绝了粉毛的套路。粉毛没等他说完就放大绝了，巴雷特勉强站起来，决定不再手软对粉毛，用一堆火球做掩护，让粉毛看不清楚，打算悄悄从背后抢魔杖，可巴雷特反被螺旋风暴给盯上了。巴雷特趴地上喘着气，粉毛坏笑着说，刚走的第4魔牙能把人变石头，变石头的条件是破坏了那扇地下室的门，那就是用力太猛的马修存魔力到放大招的2小时，要是半小时内打不败粉毛，马修就得去挑战第4魔牙，马修就会变成石头动不了。巴雷特挨打的时候回想起小时候父母新买的扫帚，巴雷特不敢反抗，怕他们更凶，有位姐姐帮他把扫帚夺回来。姐姐告诉小巴雷特，遇到愿意为你哭泣和生气的人，这样的好朋友千万别辜负。现在巴雷特想到的人是马修。粉毛想对牙恩下手的瞬间，巴雷特突然出现在他身边，用火魔法招架螺旋风暴。粉毛震惊了，巴雷特的魔力忽然长了这么多，额头上出现了10字印记，原来这是他天生的印记，情绪激动就能激发魔力，是战斗民族的特权，把粉毛从空中轰炸，但攻击都刻意避开了，说自己不喜欢欺负女人，要他趁早走人。粉毛吓得赶紧跑了。方文背后突然出现了个石像，巴雷特挺身而出想救伙伴，第4魔牙偷袭来的太突然了，本以为粉毛手到擒来，结果没想到对方厉害的紧，贝浩决定放弃石化马修，转而帮助现在吃瘪的大家。巨石的手掌快拍
到巴雷特了，闪现一道金光闪闪的利刃，斯格亚被砍飞老远。来人是那个出名的神觉者，芬恩的哥哥雷恩·艾姆兹，亚德拉宿舍的顶尖强者，竟然来到地下竞技场了，是因为有越狱事件发生，暗黑组织的源头正在动作。校长派雷恩来地下查清楚。第4磨牙头袭真是不讲武德，转眼间识相，被一刀劈成2半。雷斯放出了金光闪闪的经典招，无数金光闭塞的武器砸下来。面对第4磨牙这种偷袭手段，雷恩心里瞧不起他，就是要揍他一顿，不揍是不会记性的。看他下次还敢不敢。雷恩揍完他就想去找 J 的手下，谁知道他们的魔力强大的惊人。这时魔力全无的马修走过来，雷恩把剑想调查马修，马修居然2指就接住了。雷恩对马修挺感兴趣，又放出了100分之力量的斩铁剑。身边的蜘蛛也查到马修魔力值近视0，这让雷恩也吓了一跳。面对特殊的马修，雷恩决定用100分之力量试试。马修竟然摆起了短打的架势。雷恩问出马修名字后，想起校长曾说的话，学校里有个特别的人，他虽然特殊，但心理强大的很。雷恩记得校长让他多关照芬恩。雷恩因刚才的无礼向马修道歉，把魔法手帕当作赔礼，绑上就能治疗伤口的手帕。马修看见小白兔愣住了，没想到这个冷酷的家伙竟然也有温柔的一面。他们俩就这么尴尬的对视了好一阵。雷恩知道马修要找他的首领阿贝尔，提醒马修说阿贝尔可能是下一个神觉者。阿贝尔的傀儡魔法超出一般大学生水平，对马修来说这可不是好消息。但如果马修能打败他，马修就有可能成为神觉者，毕竟阿贝尔手里有很多金币。说完他们各自忙各自的事去了。马修站在大门前，他这次竟然猜对了门是推开的。一想到雷蒙的处境，马修就火大，于是直接一拳把门砸开了。阿贝尔见到马修不太吃惊，他觉得马修有战胜阿比斯的能力。阿贝尔开始念叨一大堆道理，试着说服马修加入他。阿贝尔认为世界就是弱肉强食，容不下弱者，垃圾应该清理掉，甚至连庇护他们的人也一样。阿贝尔想当神觉者改变这一切。马修想起了自己的爷爷，爷爷对马修这个无魔者照顾有加。马修和阿贝尔的谈判彻底破裂，阿贝尔一怒之下控制傀儡攻击马修。傀儡们虽然不是对手，但他们身上喷射的硫酸很危险，马修不得不小心应对。阿贝尔劝马修还是投降算了。马修捡起地上的球，摆出了打保龄球的架势，这招让粉毛看傻了眼，他们没想到有人能这样出其不意。马修还调侃阿贝尔说，如果我打败你，那你是不是就是劣等基因？马修要阿贝尔交出雷蒙，当然阿贝尔不可能答应，又控制4个傀儡围攻马修。阿贝尔说他从弱者身上吸取魔力，这是强者的权利。不过转眼间马修就把傀儡打得稀烂。马修突然开始自殴，原来这是阿贝尔的傀儡魔法，能控制附近的目标。阿贝尔甚至想让马修自己掐死自己，因为他觉得老这么赢下去挺无趣的。他把芬恩变成了傀儡来玩弄他，要是马修随便出手，芬恩肯定会被当场打得粉碎。在这种情况下，马修根本没法反驳，只能硬着头皮和身体承受伤害。就算感觉武器快要坏了，马修还是毫发无损。他甚至从口袋里掏出金币。阿贝尔本以为他要认输了，结果事情完全出乎意料，这种赞扬的意味很浓。阿贝尔意识到自己被耍了，决定一口气用灭丝击败马修，主要还是个人难以摆脱控制。但看到朋友受伤，马修心中的怒火已经无法抑制。马修开始使劲地拉扯涅斯，阿贝尔的手指开始扭曲，随后马修纵身一跳反击，但阿贝尔还有后手。突然发出了一种奇怪的声音，马修低头一看，竟然发现自己慢慢变成了人偶。当人偶马修动弹不得时，阿贝尔得意洋洋地走过来，准备拿走他身上的金币，可他万万没想到，拿出来的竟然是个泡芙。他明明已经变成人偶了，怎么还能抵抗拿出泡芙呢？人偶化是通过切断大脑信号，夺走大脑对身体的控制权，唯一的解释是由脊髓反射，就是不经过大脑的神经反射。但阿贝尔打算使出最厉害的魔法，人偶魔法阿阶提宗木偶系。下一秒，几个长得吓人的巨鹰出现了，这招能把周围米内的人变成人偶，一旦蛛丝碰到身体，人就会开始变成人偶。数百根隐形的涅丝拉了下来，对马修进行了几乎无法躲避的攻击，但所有垂下的钢丝都没能碰到马修，涅丝全被切断了，连那些巨鹰人偶也被摧毁，这是常人根本做不到的事。阿贝尔弄不明白他是怎么做到的，粉毛在一旁看得清清楚楚，原来马修为了拖延时间让蛛丝碰不到他，就故意把自己弄得低一些，在蛛丝快碰到身体的时候，马修就迅速地扯掉它们。最终阿贝尔只能用那几个对他有利的巨鹰来对马修发起攻击，但果不其然，马修一拳就把他们打得粉碎。就在阿贝尔成了败者之后，剧情突然来了个回忆杀。原来阿贝尔年幼时有个好心的妈妈，身为贵族，他对待平民都很公平，经常下镇上去帮助那些穷困的人。但就在某天发放食物时，好心的妈妈却被平民给刺了，目的竟然是想独吞所有的食物。自此之后，阿贝尔对这帮底层人彻底恨透了，也是为此他才创立了七魔生涯，为了得力量和地位不择手段，要把这些人从根上彻底铲除。马修听完也没多说什么，就让他快把雷蒙交出来。阿贝尔也算是个有气节的人，既然输了就输了，
了，就答应放了所有学生。马修对此表示了感谢，觉得阿贝尔没他想的那么坏，毕竟他这么做也是为了给母亲报仇。当雷蒙被放出来后，4人团聚一起兴奋地举手欢呼，还搞了几出搞笑的桥段。可是那些不知内情的狱成员们已经在附近暗中活动起来。这时雷恩看到了鬼鬼祟祟的兰斯，感觉出来这家伙不是学校的，范恩就拔剑准备进攻，结果被一种看不见的力量挡住了。蜘蛛也发现这个家伙魔力超级高，对方索性不再隐藏身份，原来他用变眼术伪装成兰斯，显然是纯粹根源的成员。究竟这个搞暗黑魔法的组织为什么会来学校呢？雷恩就问他来这里的目的，可对方只回了个要找某样东西，应该就藏在这学校里。阿贝尔虽然找过，但什么线索也没找到，当然对方也不可能真把目的告诉他。这名神秘男子准备直接杀掉阿贝尔，雷恩正想上前跟他开战，就在这时一把巨叉挡住了去路，是杀人魔又是食人魔的约翰皮耶尔现身了。面对天敌雷恩的想办法解决这个危机，另一边的马修正在庆祝胜利，突然想上个厕所悄悄溜走了。就在这时候，神秘男狱找到了阿贝尔，用自己的力量想要亲手掐死他，说他已经没存在的必要了。神秘男准备动手的时候，刚好上完厕所的马修走进来，还带了好多泡芙准备庆功宴。这下神秘男的计划全乱套了。尴尬的气氛之下，一只苍蝇不巧飞到马修鼻子上，泡芙就这么糊到神秘男脸上去了。神秘男的气球伙伴们都傻眼了。马修不管怎样，泡芙还得吃。碰到马修的时候，神秘男头疼起来。进来的时候明明还好好的，难道说眼前这个家伙就是我们要找的人？神秘男决定还是先按原计划行事，先处理掉没用的阿贝尔。谁知阿比斯挺身而出挡了这一下，马修马上递给他魔法手帕。神秘男注意到了刚才的那一幕，发现马修扔了块碎石过来，攻击轨迹都被他偏移了，阿比斯才没受到致命伤。神秘男讥笑马修像阿贝尔的狗，说被收养的要知道报恩。马修已经是怒火中烧，神秘男拿石头挡下了攻击，还用舌头去舔石头。马修觉得这家伙真是个变态，但现在得赶紧送阿比斯去医院，要是敢阻拦就没活路。神秘男照出了实体黑炭，对马修展开猛烈攻势，马修陷入了下风。阿比斯赶来救了他一命。阿贝尔不懂为啥阿比斯要救他，马修告诉他阿比斯的心情。阿比斯一直很孤单，活着本身就很艰难，当他发现自己被需要时，肯定感到非常高兴。这让阿贝尔想起母亲的话，我们只是在更好的环境里出生，所以我们得换位思考才行，这能让我们更温柔地对人。马修正受着黑凉风暴的连番攻击，巴雷特想冲上去帮忙，但那样就保护不了沈蒙和芬恩了。马修看样子快撑不下去了，这时阿贝尔决定出手救援。强者对弱者的夺命是强者与生俱来的能力，但弱者也有反击的权利。阿贝尔想亲手证明哪条路才是对的，结果阿贝尔的巨婴还是挡不住黑炭风暴。正当神秘男沾沾自喜时，神秘男头一次遇到盔甲被打碎的窘境，他追问用的是什么魔法。马修有点慌张地说是力量魔法。神秘男以为他在装傻不说实话，就掏出了超强的反魔之镜，这能把任何魔法都反弹回去，是让所有魔法师都害怕的东西，应该是魔法局保管的东西。神秘男怎么会有这玩意儿？但对马修来说，这东西就是个玩具。雅安他们这才发现，马修原来是个不会魔法的普通人。突然间，神秘男察觉手上浮现出印记，认定马修就是他们要找的那个人，决定暂时撤退。马修被告知他的名字是塞尔，不久后还会再见，事情先告一段落。阿贝尔带阿比斯先去了医院。巴雷特他们开始问马修，你一直都没用过魔法吗？如果真是那样就麻烦了。马修感到了不小的压力，为了不让马修的秘密泄露，巴雷特他们决定保密。但刚醒的学生听到了他们的谈话，少爷无意间听到了他们的对话，还说要去学校告状，眼看秘密要泄露了，马修紧张地吃起泡芙来。马修的和爷爷的幸福生活梦想能实现吗？